好，上新闻，上新闻，上新闻。好，camera。camera。是要报声哦诶。今天本台继续为你追踪报道。 关于昨天那个扩大招生的暴力集团相关新闻，让我们来看一下这群加入黑社会的人，在这个全新的一天里面，怎么用他们的朝气跟活力，展现他们对江湖之路的无怨无悔啊！ 以下是本暴力集团，导播啊，你是咧讽刺我的对啊？看你是咧讽刺我的对啊？不是播一遍，播一遍。 请问你是第小队的？第六。叫我什么名字？张芳平。为什么那时候会想到那个动作嘞？不知道，随便乱比。没看过。哇，这个非常的显眼。好，谢谢你。1、2、3页，好不好？欢迎你们10位小队，有没有精神？有。我说好不好吃？好吃。我帅不帅？采访结束，采访结束。你好。那请问你昨天就是经过黑帮的洗礼之后，你觉得你有成为一个优秀的黑帮分子的条件有没有更进一步？有。那你有没有想要什么话要对全国电视机前面的观众唱下来？现在给你一把枪，你现在所做的展现你们这个小队对其他小队的唱下宣言，好好表现一下。对不起大家。今日新闻为你访问今天的寿星，请问今天的寿星，你对今天生日有什么看法呢？他觉得哪一天生日吗？对，他觉得他今天生日非常的开心，非常的愉快，然后他觉得今天生日宴庆他非常的开心，非常愉悦。然后他爸爸妈妈。哦，请问你感不感谢你爸爸妈妈？感谢我爸妈。好的。他对于今天生日，他非常感谢他的爸爸妈妈。回忆过去，痛苦的相思忘不了，为何你还来拨动我心跳？爱你。走掉，走一个。时代不同了啦，现在阮黑社会，我们黑社会，不用再像以前那样打打杀杀。今嘛，除了每天早上要做晨间早操，你还要在各个地方接受高科技的秘密训练。唔知是要改邪归正，还是另有阴谋啦？导播，你是在等啥？放新闻啊！我觉得某些研究，对，他会执行一次，就是他会一直重复执行里面的东西。可是你这个东西里面，他会一直重复执行的东西，又有一个是会一直重复执行的。记者访问到一个工作人员，请问你是什么的工作人员？我是负责城市教学的一个。哦，那你觉得小队员好教吗？还好。
用一颗星就是哪一颗？用一颗做，是加一颗还是用？是用一颗做。请问小队员最常遇到的困难是什么？或者是他们最常问你的问题是什么？哦，小队员，今年小队员遇到的问题最常看到的就是，码表数的很快的跟台风的跑调的速度一样快。那我们只好想办法把它这个线再接回来。那这大概是为什么原因呢？这个通常是因为队服这个在帮忙检查的时候不够细心造成的。据说五小的小队服，他因为在男厕找不到卫生纸，所以他跑去女厕上了。但是根据我们调查的结果，男厕明明就有卫生纸，他竟然跑到女厕去上厕所了，真的脏啊，借口一堆，太下流了。画面中坐在椅子上穿着白色上衣的男子，就是我们的当事人。一个小队员围着他，看起来忠厚老实，其实是个变态。在这上面还蛮高的。没有啊。请问你们今天是在做什么 ？FM 发射器。FM 发射器，那你做出来了吗？现在是目前是成功。成功啊，那你可以试一下吗？他有鸡蛋布哦。有，好酷。耶！今天我们有幸访问到我们实验的总负责人。那请问你准备这次3个实验遇到最大的困难是什么？其实都还好，但是我觉得比较严重的是我们电机一馆的厕所有点臭。今天记者带你实地参访一下我们一馆的厕所。哦，干，真的臭爆了！妈的，你一定要来闻一下，这有够臭的。係咪攰啊？每日食一片台灣黑口膠，真係口氣清新，身體舒爽。导播啊，你刚刚要我拿枪，现在又要抠脚，你到底要我怎么样啊？无你乌卡酸啊！近来江湖盛传一个消息啊，各帮派大佬将一笔难以估计的财宝藏在这个世界的某个角落。现在各大帮派都在觊觎它啦，电击帮还有这种也不甘示弱，趁这个机会，不但要夺走宝物啊，还要借机在这个手下里面挑选出精英中的精英。现在我们来看看这整个过程。看新闻，看新闻。一个人发生，虽然是刀口上嗜血的生活。请问你们有没有直接找到老大的宝藏呢？有。好，思想的第一，我们第一。那请问你们有没有信心完成这个任务呢？有。
显然的，我们听不出你们的信心在哪里，可不可以大声一点？有。好，那我们记者这边谢谢您的反问。好。请问您扮演的是什么样的角色呢？扮演的是一个暗恋总招的千金。暗恋总招，这个是实情吗？这个我不能说了，太害羞了。哎呀，你面对接下来要来临的小队员，你会不会感觉到既期待又怕受伤害呢？对啊，其实我很紧张哎，真的。哎，请问你在这个游戏中扮演的是怎样的角色呢？看还不明白吗？赏金猎人呐，杀人无数。那你听说你在某个游戏中都是扮演战士的角色，拿着枪，这么危险的道具，对你来说会不会很吃亏呢？不会啊，我在游戏里也有练枪啊，都快到200点技能点数了。扮演怎样的角色呢？科科。哎，那柯南跟科科有什么关系呢？哎，那你手上拿的这些，是不是就是过关的任务的道具呢？那这瓶水是？那你今天到底是来干嘛的嘛？听说看你这2个字杀手是吧？您这样子杀得了人吗？那请问你既然杀不了人，那为什么还要贴杀手这2个字呢？那我再请问最后一个问题，你会说话吗？原来这个年头，杀手也是真难当的，连话都不会讲。我看你应该是被诈骗集团骗了吧？好吧，那你就加油，继续当你的杀手吧。下一则新闻下一则新闻呢是有关我们台湾之光。看镜头，看镜头，看镜头，看镜头。王建民昨日出战水手队，主投8局，没有失分，还独立演出难得的3杀守备，带领洋基队以5-0获胜。王建民今天状况十分的好，没有让对手得到任何的分数。主投的8局之中，不断的三振，又是一个三振。让我们来看看王建民的精彩守备，成功让打者击出滚地球之后，自己接到了球，触杀了跑者，往2垒冲，最后再往1垒跑过去，比打者早了一步 ，out！ 哇哦 ，amazing！ 一个人独自完成了3杀守备，如此精彩的表现，在退场的时候赢得了满场球迷的掌声，真不愧是我们的台湾之光啊！王建民今天主投8局，被打2支安打，没有失分，防御率降到了3.19，第11胜到手啦。反观他的对手松本大辅，今天一直投出失投球，被打出不少的安打啊！看这一球，有机会守备漏接，就这样就掉分了。最关键的一球发生在4局下半，1垒有跑者的奇形，这球投出，巴盖亚喽，被打一支全垒打。松坂大辅狂失了6分，辜负了日本人民对他的大联盟期望。结果他在退场的时候还摔手套，好像是我的错一样。这样的表现当然引起满场球迷的嘘声啊！总计松坂今天掉了6分，防御率暴增到4.24。松坂啊，松坂，你还是回去卖你的豆腐好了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晚上的电机新闻，我是气象主播立强。首先，让我们来看看昨天的卫星云图。为什么要看昨天的卫星云图呢？因为我们要来看看它跟今天的卫星云图究竟有什么差别。这是昨天、今天、昨天、今天、今天、昨天、昨天、今天、昨天、今天。好，我现在把这边遮住，大家猜猜看，这一张究竟是哪一天的呢？好，让我们来看看今天的卫星云图。首先，我们必须找出台湾的位置。台湾。大家一定以为是这里，对不对？错，不是这里，而是这里。来，由我来证明给大家看看。好，
昨天的气象主播提到那2块小不拉几的云层已经在北部消失了。至于这代表什么意思呢？我本人也不是很清楚。好，接下来让我们来看看明天的天气预测。台北市、基隆北海岸和台北地区，明天呢都是晴时午后雷阵雨，也就是说，各位小队员，明天呢3种天气可以让你一次满足。明天3个地区的天气，气温都是29到35度，也就是说和今天一样热。大家出门要做好防晒准备。接下来，大家不妨来猜猜看，我胸口这一张图，究竟是台北、桃园还是新竹地区呢？新竹地区啊！好，接下来让我们来看看明天的紫外线预测。明天的紫外线预测，北部地区通通达到过量级指数，所以各位小队员出门的时候，千万要记得做好防晒准备。以上就是今天的电机晚间新闻，我是气象主播立强，谢谢各位的收看。